我们在教会呢会有大大小小朋友，像我们在少年之家有我们经传道来带领，那我们有儿童主日学，哦，没错，有我们很多辛苦的主日学老师。那他们的时间呢是在每个礼拜天哦，做主日的时间是10点半到12点这样的时间哦，那他们会在当中学习非常多。没错，他们老师呢会准备非常多精彩，不论他通过歌唱。或者是讲故事、圣经节，或者是他们有一些互动的游戏在当中，他们可以建造他们的生命。他们通过他们这个圣经节来建立他的品格。所以在每个礼拜天的10点半一直到12点，他们会在那边做一个很好的学习，好不好？那我们这时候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儿童主日学所带来的耶稣生日快乐，掌声欢迎。我们请下一个节目妇女团契预备。好不好？你干嘛吧？我就当个。你气球在。我们在对不对？现在牧羊人带领了一群羊，在这青翠的草地上，在白天在这里青翠的草地上吃了这营养丰富的青草。看我的羊多么肥，多么壮！到了天黑的时候，天已经黑了。好亮的一颗星的时候，我们的天使出现了。大喜的信息是关乎万民的，因为今天在大卫的城里为你们生了救主，就是基督。你们要看见一个婴孩包着布坐在马槽里，那就是记号。
边下去可以下去，谢谢，再用热烈的掌声，谢谢他们的演出。谢谢公主。哇，没错，今天呢最重要的日子呢就是耶稣生日，我们今天耶稣生日快乐，耶稣在，考考大家，耶稣几岁了？他2000多岁，很明显嘛，就是2011嘛，对，没错。好，那。